哦，四十岁我死两届，对啦，四十艰苦的，我知影四十艰苦的，忝哦，做人较好，对，安尼后界真正听我的话，我怎样？啊，唔过吼，叫你当来，上来是代讲一件，后界你该好好对待你的家，为国尽忠，知影无？这是应当是福，可是要给是要如何呢？要给我自有办法，快将他收治啊！教坏师傅，听袂到？再讲相声。啊，搁有代志爱去做哟。啊，无你替我收了。干嘛？我干嘛？哎，我无才调啦。你无才调？啊，咱入去煮饭等我等来吃。嘿，可无你这夜工声，啊，甲迄个垃圾声，想袂当搞见扰乱人间。哇，喊着！